去。凤九，那日我路过洗梧宫，见你从里面出来。我去洗梧宫做什么呀？那个方位，除了洗梧宫就是诛仙台。莫非你去诛仙台赏月？对，那晚月色真美，让我想起清秋，不觉我就走向诛仙台了。去诛仙台赏月？是啊，那晚景色宜人，月色也特别好，然后我就觉得在九重天真是好，连月亮都可以看得那么清晰，月亮大大的，月。是吗？喜欢就常去走走吧。谢帝君。司命，小仙在。记得叮嘱他，洗梧宫不是个太平的地方，尽量少去。小仙明白。我是说错什么了吗？司命，诛仙台是什么地方啊？为什么我方才跟帝君说我要去诛仙台赏月，帝君他怪怪的，我是说错什么了吗？小殿下来这天宫里也住了有些日子了，没听谁说起过吗？从未听人提起过。也对，小殿下住的是仙娥门的偏殿，那些个人自然不会说起。这诛仙台啊，对神仙而言，自来是个不祥之地。等闲的仙站在上面，半点法力也使不出来，那是个晦气的地方。哼，真的吗？你不是骗我的吧？哼，寻常的仙都是绕着那处走，去诛仙台赏月。帝君他老人家是懒得搭理你。这一览芳华都荒废好几万年了。累得半死，这才弄得干净些。是啊，跟着这个女人有什么出息啊？